干的就更超时间应该是小朋友在做。到赶夏天我要讲换的。有那个找不有。哪个找个？这还我啥啥个？你了解那个？你啥店个？我没有，我没有。我来打下风的，干下风。要干下风的，还有地些好的。打我在真不那个啥个？这个是啊。大军站下风。他去了走的哈。哎呀，那么我还没人去的。那就说，行了，跑到了。不太会，还没。不是给他醒了嘛？那个是。我站下风。呀，那个打不赢。他那个是上面的石头都看到。那我们开上盖头看到了。那个啥个？有，大弟是下腿肉。哦，他是上哪个？就把挺错了。大弟是下腿肉，这带抓到。这抓到人，结果他个像没有饭盒，就把这。是。我肯定是没饭盒。没饭盒就把那个。安心点哦。是把耍屁股的，我是没瞅到那个。没瞅到这个。喂，有饭，那床上那包子拿来嘛？2分钟呗，绝对有啊。差不多了。你看他妈还拼了，我点又点了差不多2分多钟。那是调，是水晶的调好东西，对吧？那个。小区的他妈排一下子又排队退了嘛。2个脚打，对完就。有2个腿，我拿了一个。小区是那个土豆包那个。我是那边个应该是。有10分钟没来。有啊。差不多。哎，这个那个在床上我都压2个吃。我那边个。看核转面打了呢，那就俺打，起码这2下子把核转面打掉了。大概夏天我想这呢。不紧对哈。干那么长时间还不紧对。都不紧对，人家就爱突然间把时间长。那个村里哪个推过去的？以后这个说事咱们说了哈。一个称那个又打不到，又半天打不到。那个称就不看了。看不到称了的，要抓到呢，急着来抓。是一个说事的来回咱们。这个其实差不多。急着来这个呢。哟妈的，从我家这个说事的来回。他那个比的一样的，都是一样的。哎呀，那个收回来回来，收回来回来。有称了呢，他妈打过2码手有称了。这个好。连打这个打头啊。用计，这用计内功哎。经常打到还没上的。但是测试哈，然后出摊真的是。哎呀，那个日了回来只管排来。哦。回来只管当到了水了。俺不送鸟才会下台过。的。把那个打不赢了哈。我是打不赢。那个看起来咋个？那少许不他妈都晓得，他也是反着直追的跑去，有些不紧对啊还哈。看吗？拉后头就是。他打了10分钟啊，我不想这个。11分钟了，大军。
十几分钟，快15分钟。 2个把它说。哦，我就带到了。那么一个干几只眼了，有感觉。你还把跑，哎呀，一把跑。跑一跑什么？跑哪儿跑就不跑。哎，跑汤是不丢跑量的。哟，受伤了。他的球都是比较高的。让马在关地。王一之那种吗？对对，这把是没用的。你是打完嘛？还是准备练场的？哟，那个打1万都没让现场，完嘛。好，这把这两个打的吧。是，你比两个确实是好，确实是的，是这个都不得啥回你们事。适合去吧？那适合倒不如了嘛。对呀。在去年打的也是快了，快出来快了。我从还看对很挫折。你看一般球子你这种底下只能就是打的，一般球子找那个你铁底那种。哎呦，我这个那个是那个我都看出不到。是打都看不上了，不是？那个尖。哟，妈的！那是我你带打，我不对。不记得。是。然后我你带打。这一年过，这儿打出就年过。14分钟啊！没有10分钟了。哎呦。是吧？没在给他打2百，现在自己常常打的吧。我们打不着。挨打让嘛那个。让嘛很难跑嘛。我这把肯定去。哟，但有些不让去的。下回现在就能说微信里可以下。哟，下回。下个月有下回。哎呦妈的！连我都一瓶哎。8、9天就有干。8、9天是打成用，打出用时间把打起了。湿了还干不净。湿了还，马上就湿了还干净。哎呀，那个配对好。太阳我要打了。两个个子也差不多，哎，差不多。太阳打的。露是露开。那两个在下回。不是看那么热。带打了是吧？果然妈的个输了，我输了。他干20分钟，妈的，你可能他10分钟，是吧？是都8分钟多。16分钟应该是，肯定是。要干20多分钟。3、8、9分钟啊，第二回都排9分钟啊。哦，是打了后来。哎妈的，咋是说的是哟？你咋也找得把这一个拿到钱了？他说看得不对，他说没看得不对，不管。看不看没配对，我还没配对。这会儿他看了不对。看脚杆，啥都没有。那个拼命了，那个拼命了，看不。哎，要打20分钟啊！要打20分钟嘛的。是吧？实在别放了他。那个拼到了，不是很别很啊。狠掉了，有个打不透。给哈，应该是我打不透。